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车银优只是露个脸，脸部就好像自带了光环？很多人还以为这是因为韩星都有去整形，或是套了滤镜的关系。但如果我们把脸当作工程来看，你会发现一张漂亮的脸蛋，其实是一套可以被拆解，甚至可以被养成的系统。你好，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，我是马永昌医师。今天我们不从整形外科的人造人视角，而是从口腔颚面发育的天才视角来帮你分析帅脸是怎么养出来的。而低颜值基本上跟基因没有什么关系，这是由于长期的错误习惯，包括错误的呼吸以及不咀嚼的结果。我们先把镜头拉远一点，回顾过去几年亚洲流行文化里帅脸的世代变化。上一代的经典男神像是梁朝伟、金城武、木村拓哉，那个时候的审美感比较讲究气质跟故事感，男主角可以有一点阴影，有一点粗糙，眼神的戏份非常重。到了近代，帅哥开始偶像化，手机画质越来越清晰，各种直拍、拉近都不允许有一点点瑕疵，对于帅的精致度被拉满，皮肤得像开了美肌一样干净，五官之间的衔接更讲求对称与秩序。而被称为脸蛋天才的车银优就站在这个光谱的终端，极简、纯净、结构力学到位。我们习惯说它是干净系，但从颚面的观点来看，这种干净感来自于几个从颅颜与口腔骨骼为基础的条件。首先，我们从正面视角来看车银优的脸，它的三庭稳定，上中下脸呈现1:1:1的黄金比率，眉毛、鼻子、嘴唇、下巴像是被一条看不见的垂直中线所串住。它的脸从中线往左往右也呈现均匀对称的1:1:1黄金比率。除了五眼分配得宜之外，更吸引人的地方在于车银优的笑容相当迷人，这来自于它的微笑框架中微笑曲线与牙弓的投影感呈现和谐之故。车银优在社交性微笑甚至自然大笑的时候，上颚齿列的左右两侧都不会有太过明显的夹侧黑走廊，这表示他的上颚宽阔，牙弓发育良好。这是由于他从小都用鼻子呼吸，鼻上颚复合体发育非常良好的结果。而鼻上颚复合体正是中脸的骨骼结构发育基础，它的发育是否良好，会直接影响到鼻子、牙弓以及苹果肌的发育。也就是说，你从小开始的呼吸方式，决定了将来长大你的脸型好不好看。接下来，我们从侧面来分析车银优的美学线。美学线也称一线，是从鼻尖到下巴画出的一条直线。我们用它来看嘴唇的相对位置是否理想。以亚洲人来说，漂亮的嘴唇位置是上唇比一线内缩大约2毫米，下唇比一线内缩1毫米。嘴唇太超过一线，看起来就会嘴凸；太往里面，下脸就看起来后缩。所以在牙齿矫正和微笑设计的时候 ，E-line 是很重要的参考标准线。车银优的上唇和下唇相对于 E-line 落在美学的范围，鼻基稳固，上唇不前凸，下巴不后缩。整体来说，车银优的颧弓，也就是刚刚提到的鼻上颚复合体的两侧骨架都有支撑，但又不外张。它的下颚线清晰而明显。换句话说，车银优在笑的时候，它的上前牙微笑曲线、夹侧黑走廊与露出的牙龈比例，这三者在微笑的框架上唱同一条旋律的时候，视觉上就会出现好有吸引力的感觉。而这种吸引力是跨人种而举世皆然的。如果你是车银优的粉丝，常常在追踪他，你会发现他平常在休息的时候，嘴唇一定是自然的关闭，舌头会安稳着顶着上颚。你可以从他下颚线的动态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不是偶然，而是鼻呼吸顺畅，口周肌群与肩颈肌群不需要用到肌肉代偿的人才会出现的自然状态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车银优的鼻子。很多整形外科会把分析焦点放在鼻梁高度或鼻唇角，这些确实会影响美观。但在口腔颚面发育的角度，鼻子是呼吸道的前门，你家的前门常常是关着的，会导致严重的生长发育与情绪问题，不只是颜值。当你自然用鼻子呼吸的时候，空气从鼻腔进入时，舌头会自然的贴住上颚，而舌头的位置会决定了脸型怎么生长。是往前往上变成立体，还是变成平板脸？舌头是头颈部最强大的肌肉，当它整片贴在上颚时，会提供一股持续向上、向外的力量，像是天然的牙齿矫正与上颚扩弓装置，刺激我们所说的鼻上颚复合体的发育。
也就是影响中脸的重要支撑骨架。当你的上颚稳稳的被舌头支撑时，牙弓就不会变窄，齿列就有空间可以排整齐。我们以前说过，仅仅在300-400年前，人类的智齿都是有足够的空间可以长得出来的。反过来，若一个孩子从小就被过敏、腺样体或扁桃腺肥大堵住了呼吸道，鼻塞让他被迫张口呼吸，舌头的位置就会掉到口底，没有舌头的肌肉支撑，上颚骨就会逐渐变窄，形成高耸的歌德弓。鼻上颚复合体的发育不良，又会反过来造成鼻腔空间不足，增加鼻呼吸的时候的阻力，这会让你的口呼吸越来越严重，于是形成越塞越口呼吸，越口呼吸鼻子越窄的恶性循环。这会直接导致你的外观上开始出现一系列的变化，而且对于发育中的孩童来说，这些变化非常快速，中脸支撑不足、人中拉长、牙齿凌乱等特征，而下颚也因此后缩，形成所谓的小下巴，甚至整张脸会因为呼吸阻力太大，看起来疲乏而没有精神。这种五官不标致是一种结果，背后真正的原因是气路没有打通，舌头不在位，上颚没有人支撑，所导致的颅炎、口腔与呼吸道全面的发育不良。我们分析完了就可以知道，车银优好看脸蛋的秘诀并非来自于将缺点藏起来，那个叫做整形，那是一种伪装。脸蛋天才的策略是从呼吸与舌位开始，让骨骼位置、牙弓宽度与牙齿比例在正确的微笑框架上自然排列，造物主就会让你产生一张美丽的脸蛋。也就是说，当你鼻呼吸顺畅、舌位稳定、牙弓形状与微笑曲线自然到位时，你的美感就会自然发光。要采用天才的策略，第一步是要先把鼻呼吸道打通，避免口呼吸。因此，如果你有鼻过敏，你就一定要治疗。腺样体、扁桃腺要评估，如果舌系带太短的问题，要越早处理越好。因为鼻呼吸道阻力太大和舌头受限这两点，会让你所有的努力都被打折扣。下一步就是做牙弓的扩张。在我们诊所，这类患者的治疗都会采取以呼吸道为中心的天才策略。成长期的孩童，我们可以透过上颚扩弓与肌功能训练，把长歪或者正确说是生长落后的生长曲线轨道拉回来。这对于在青春期间的孩童非常有效益。成人虽然能改变的比较少，但仍然能够借由矫正和口腔重训改善下颚线、呼吸道和睡眠品质。如果你现在30岁才看见这支影片，也别气馁。从今天起，先做2件事情。第一个，先把鼻塞、鼻过敏的问题处理好，开始建立鼻呼吸的习惯，并随时记得让舌头回到正常的位置。白天工作、走路、追剧时，都把舌头贴在上颚。如果你抓不到这样的感觉，你就可以考虑用口腔重训机帮忙你把这个姿势变成日常习惯，那你的下颚线就会开始慢慢变得非常好看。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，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我是马永昌医师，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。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